今天很凑巧，刚好是我们一博的生日，订了个蛋糕，我们送上最真诚的祝福。嚯，这蛋糕是黑的呀，黑齿吗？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！ 哇，这是我的摩托车哎。来，王一博，许个愿。许个能说的，许个不能说的。三、二、一，能说的。希望自己的工作顺顺利利，然后家里的亲人们都平平安安。好的，来，三、二、一，生日快乐！我们作为这个王一博最亲近的人啊，祝愿一博能够健康快乐，然后心想事成，在天天向上的每一期节目你都能够过得快乐，而且也希望你能够真真切切地感受到我们三个哥哥对你的爱。我们爱你，我们爱你，谢谢，我也爱你。我们祝一博要成为中国最了不起的 Chris Brown 那样的艺人，对不对？既能跳又能唱，帅炸那种啊！是的，节目最后我们请一博为大家带来新歌首发《年少心事》。